新款吸污车增加了电控系统装置，真空泵启动后可以自行加速油门，自动开始吸污，罐体装满后发出警报声响，自动停止吸入，防止液体溢灌。整体操作流程只需一键启动，无需操作人员其他工作，简单易学，省时省力。增加了负压装置，罐体压力过大时可直接减压，防止罐体吸扁，防止液体倒流真空泵，保护泵体，延长使用寿命。老款吸污车需要人员在驾驶时操作，吸污时要人为加大油门，要时刻关注量管高度，了解罐体装入的容量，比较费时费力。长期使用吸污车，压力过大时会使防溢阀变形，当真空压力过高时，罐体容易吸扁，污水倒流真空泵体内容易损坏配件，产生维修成本。